家来到超越目标无名。这是在练签名吗？对呀，怎么样？只能说是人如其名吧，感觉你臭臭的。那咋整啊？这签不明白了，太难看了。哎呀，你就自己就别练了。这样，我给你找个老师，有请。高能不无聊，精彩马上到！欢迎大家来到桃花坞专属访谈节目《超越目标无名》，我是高超，我是高月，我们是双高台。欢迎本期嘉宾徐若涵，来吧！啦！太有氧，西西大王，西西大王。好，你知不知道我们这个节目是干嘛的？不知道。还不知道？不知道，走了。给你介绍一下，这个其实就是咱们玩游戏聊天，然后来赚桃花币的。哦。至于桃花币赚多赚少呢，全是看你表现，然后我们会根据你表现来给你打个分儿。没事，钱不重要，跟他俩在一起聊天就好了。给10桃花币，拿5000。不是，先给10，因为我刚刚打赌，我们已经。对，我们刚才猜老鼠干。我们从来自己都分不出来，西西往这一坐，直接点出来哪个是高超，哪个是。然后打赌赢了，所以说我们奖励他10桃花币。10桃花币，来吧。谢谢你，我明天去买烤肠吃。好，我们首先来第一个环节，看左边这边桃花坞的入屋档案。第一个屋内编号1到15的话，你会给自己一个什么样的编号呢？给中间吧。中间8吧，因为我上小学学号好像就是8。这都能记得的吗？对，因为我们是1到60，然后我是8，我也不知道为啥，反正就是8。那个是因为小学一个远古的数字啊。这次来到桃花坞的目标是什么？这次桃花坞的目标是多交一点朋友。哦，对，因为我的朋友圈比较少，因为我是拍戏嘛，然后可能就是又不出去社交，所以我的朋友就只有合作过的演员。大家基本都是圈子里面的。对，只有合作过的人才认识，没有合作过的都不认识。所以多合作，多认识一些朋友。对，在努力拍戏了，然后现在也来到了我们的桃花坞，然后就认识了很多人。本次的我们的宣言是什么呢？一个口号之类都可以。喊话任意，想说什么说什么。那就是西高超西高越好，西高超高越，西高超高越，西高超高越行。哎呀，说太好了，再给10桃币，没有，还是拿2万又能怎么样？拿2万吧。OK， 好，下一个问题，你妆造最重要的一步，或者是耗时最久的一步是什么？女生的话都是贴假睫毛吧，因为假睫毛就是它得画个眼线，然后还得把你自己原本的睫毛夹起来，然后还会贴上去，然后再刷一层那个睫毛膏，因为我不喜欢贴假睫毛。那它会比头发做的时间还久吗？一身的话，那可能是头发，但是我在妆的话就是假睫毛，假睫毛好麻烦，所以我私下完全不会贴。对，这个很难。你觉得高宇你花费时间最长的是什么？花费时间最长？头发吧，我刚刚听到了。不是，他花费最长的时间是在这个对自己的镜子欣赏。看帅气迷人的脸，看帅气迷人的脸。哎呀，帅气这个词儿，用的太好了。西西大王有备而来，他所有的话都这么悦耳，我已经想给钱了。好，下一个问题 OK 要说一下一个最难忘的上当的经历。最难忘的上当经历就是应该是今天刚播出，大家去乌库库领钱嘛，然后说只有1万块钱，然后说是你看看你从里面拿多少，我以为是每个人给1万，我拿了5000，最后就是后面的10几个污民只能从剩下的5000里面分，然后最后的徐志胜和贺峻霖他俩就是一人好像手里拿的不到100块钱。那最后这5000怎么办呢？就是被徐志胜全部充公，我是0，然后清零了，从0开始。但是我好像没有什么上当经历吧。哎，我看到你们的抖音还是什么，你用他的支付宝买东西。那我确实经常，我随时。好的，我们的入户档案已经填好了。入户档案填好了。最终获得多少桃花币？我认为直接给到10，可以。哇塞！我们直接进行第2项，第2环节，个人技。你展示一下你的个人才艺，然后你才艺这个越好越厉害呢，我们这个奖励越多。对，我仅存的才艺就是画画了。画画可以，但是我们还知道你这个表情包模仿特别厉害。
啊，怎么样？来吧，来一个吧。过腮。OK， 全是兔子。太可爱了，有点太可爱了，有点。太可爱了哈！啊，我们来恭喜这个西西大王获得了20桃花币。哎，那第3趴了，就是一个叫做屋里好好聊，我们就是聊聊天，畅所欲言。 OK 具体这个桃花币给多少呢？是看你回答问题如何了。 OK， 好，首先第一个问题，高超帅还是高越帅？高超帅还是高越帅？哈哈，没有。没有。都很帅。好，第一个问题，那个第一次参加观察类的真人秀感受如何？我觉得挺好玩的，因为之前参加的综艺比较偏那种，就比如说比较演技综艺啊，可能压力会比较大。然后到这边来的话，就会觉得很轻松。再加上因为我们也是住在这儿，然后就会感觉真的是生活在这里，就是很不一样。对。新五民里边你是和谁最快的非常熟悉了？我记得我刚来的时候，应该是跟那个袁咏仪姐、亮亮姐，因为我俩住一块儿，我俩是床是对着一起，然后我俩一起铺床了。然后就是跟冠英哥也还行，因为我俩一块儿做垃圾袋儿。然后小贺也是，就是刚开始的时候聊了一会儿天儿。然后恩利也是，因为我俩刚开始好像他坐我旁边，对，就是熟这几个人熟一点，后面也慢慢的跟大家都更熟了。在我拿错钱之后，所有人都熟起来了呢。你来之前这里面的人有提前就认识的吗？王子琪之前见过，但是没有微信，就是在活动上见过。徐老师，咱俩加微信了。谁在加微信了？海哥，咱俩加过。他什么时候？我还跟你聊过天儿，你现在给我忘了是吧？我现在把它删了。哦，这人是你啊！跟我聊天，你不知道谁是我？知道。然后其他的人好像就没有了，就其实纯就是来到了一个全新的环境。在桃花里哪个环节让你觉得特别印象深刻？好多哎，就比如说，我记得有一次我们出去吃脑花，然后我们吃完脑花之后，突然一看手表，说好像到日落的时间了，然后我们的那个小分队就冲上了外面的人行天桥去看一场重庆的日落。因为我们第一次来的时候，因为它一直在阴天，因为重庆不是雾都嘛，然后我们那天看到的日落就很开心。我真是想到哪儿干到哪儿。对，阴天也有可能是因为雨神了。然后我们就一块去洪崖洞转了一圈，大家戴着口罩从洪崖洞走了，但是我们有记录下来。因为最后我们在洪崖洞底下被导演组抓到了，对，陈天海就开着车，我们就直接冲走了。这个好，对，我们就自己跑了。这好难忘的经历。哎，你期待桃花坞里办一个什么活动？我就想说，如果可以的话，大家可以来一起嗨唱，对，应该会蛮好玩的，因为感觉大家唱歌都很好，很有氛围。导演组可以采纳一下西大王，对，让志胜哥来个独唱。然后最后发现他们都没有版权，就我们开头唱3句之后就钱没了，都不知道大家为什么突然就嗨了。对，就在 BGM 里嗨起来了。哎，这个很想问，就是今天我们也看到了，就是说那个之前你会说觉得自己没有朋友，你现在还会这么觉得吗？不会的，我就觉得说，像你们2个也是我的朋友，对我觉得很开心，因为真的就是在这个地方交到了很多，就是每天都想见到的人，就是你录完这期就想录下一期，就想说跟大家什么时候见到。那你会不会觉得在这儿适应了一个大宿舍、大群居的生活，回家很不适应这种？会，因为我上一次第1期录和现在这期录其实是从一个剧组到了另外一个剧组，然后每次回去自己一个人坐在屋子里的时候在发呆，说哎好想大家。对，而且我很神奇，因为我睡眠很差，但是我在桃花坞睡得很好。哦，是吗？对，说你可能精神非常放松。对。可能是这个拿了太多的钱，然后这个兜里掏了5000啊，睡的就是踏实。这有钱人睡眠质量能不好吗？在我手里不到半个小时，志胜哥就说通风吧，然后就零。我一直以为到第3期他们会重新选舞长，然后结果来这期无人提这个事情，一个人提，我说 OK。你这从头当到尾的你就对，就是顺着舞长来的话，那你觉得这个你做舞长是很困难吗？还是说就是游刃有余？其实我压力蛮大的，因为大家其实，在上一期的时候属于一个资金困难状态，就是我们的2号楼其实是欠款去
去开的这个楼，然后那段时间就压力很大，一直想说怎么可以把这个公款补上，然后也没补上，就觉得那就没补上喽，就纯当老赖了呗。就老赖呗，在台湾。哎呀，阿如那哥欠了多少了？阿如那哥好像欠了快500-600桃花币还是？无所谓吧，没什么。他每次都是从那个冰箱里拿吃的，我们就说你哪来的钱？你先吃吧，先吃吧，不高兴。哦，怪不得呢。你做舞长这个经历有没有可能小时候也干过什么班干部之类的？我其实没啥，我小时候唯一当过一次课代表，然后就再也没当过。因为我是那种说实话，我不是很擅长跟大家一起沟通交流，然后我又是耳根子很软，不善于决策事情的人。对，我就很害怕，就是去面对大家的选择，我要怎么去平衡，我就很担心这个事情。之前在匿名聊天的环节当中呢，你非常努力地分析了这个全错的结果。我觉得1、2、3是女的，我怀疑1、2、3是袁咏仪姐。不吃素，不会是何俊瑜？我觉得八方是个女的耶，不会是方圆姐吧？不是恩丽吧？恩丽。我是在看到节目 cut 我才知道我全错的。哦，没有人公布正确答案吗？他们公布完我忘了，然后后来就是行为艺术了，然后我以为说那应该猜的至少对上个3、4个吧，然后猜错了，很认真，做了笔记。啊，我们都知道你是这个动画专业的，非常会画画。对，然后你在这个红毯上的签名又快又好，还能设计这个头像，哎，每次设计的头像都不一样。今天很开心，就画一个 wink 的表情，或者是就是笑，或者吐舌，就这种。哎，有没有可能就是我高超的那个签名，你给我们整点小巧思？画个头可以啊，我可以回头给你们画头像。别回头了，我们这个低头就能看。可以写你的名字，然后把你们的头画在旁边。好呀。哇，哦，真的好，哇，超，哇，这还有个鬓角。震惊到我了，这比我想象中画的还要好。OK， 再画个小星星。可以给我点个痣吗？啊，可以。这个都知道厉害，没想到这么厉害。这个刚才有计时吗？真的不到20秒吧，不到20秒就一边看着一边画，然后神态也有，好厉害，好厉害。以后那个失业了，去天桥底下画头像。哎，那你在社交当中是主动会观察到别人的情绪那种人吗？会，像刚刚看日落的时候，然后哭腾哥就感觉有点哽咽，说到最后，然后我就说你要哭了吗？感性了，他说感性了。你是那种看到别人有点不开心，你会主动的去回应的人吗？会，就有的时候不知道怎么开口，就比如说你要不要吃点什么，喝点什么这种。这个在桃花坞里有没有哪个小动物你最喜欢、最有眼缘？啊，我很喜欢我们养的猪，是什么样的猪？就小香猪，它那个鼻子就拱你湿湿的，然后有点又硬又软的那种，它叫拱拱拱。那是不是跟猫的鼻子有点像？它比猫要再硬一点，对你吃卤味的时候那种感觉。哎呀，怎么聊了？等会儿，你等一下，你要干什么？你说它可爱不是？确定是可爱，不是可口。因为你们没摸过，我只能说一个类似的，你知道吗？不是摸，太可爱了，太可爱了，流口水了。你想被清蒸还是被水煮呀？这太可怕了。你最喜欢的动物是啥呢？那我还是比较偏袒猫，因为我养了，对，因为我那只猫是放在爸爸妈妈那边，然后我一直很想养一只猫。前段时间就是那个孤独批犯了之后，就很想养猫。然后我们就有一次下班路上，然后我们开着我的车，他们说旁边有猫，我说快停车开门，快看它在哪里。那野猫的花语是手慢无，你知道吗？哦，对，你要这么说的是的。来，你上来吧。猫贩子。你会觉得猫的性格会和你很像吗？有的时候会，对，因为我是属于那种有的时候间接性自闭，就是像猫一样，就是想找你的时候过去找你，不想找你就一个人待着的这种。上次就是直播的时候，纯大漏勺。对。哎
哎，那我们一帮人在一起会不会很紧张，一天会放不开，就感觉好像大家在一起玩那个行为艺术的时候就放开了，就挺开心。然后我们玩狼人杀的时候也是丝毫没有手软的，就刚开始我们一起在群里线上线下，大家都玩的不能再剧透了。好，其实剧透到这一步，不能再剧透了。其实大家也没狼人杀，其实大家也没，咱给大家演出来吧。也没听。那你生活当中也是这种性格吗？就是会藏不住事儿啥？对，因为我老忘，就是我前一秒跟我说的事情，我可能 OK 我知道了，然后过一会儿就忘了，就不小心说了，而且我的嘴比脑子快，你知道吗？行，看来有事儿不能接口了。比如说有一个很开心的事，你会急于跟身边朋友分享那种。如果有分享的人，我会说，对我分享的可能就固定1-2个朋友，对，因为就像是我之前老发朋友圈，然后到现在我已经快3年4年没有发过朋友圈了。因为之前觉得说哎好好玩，然后发出来，现在觉得说好像我想分享的人，我知道是谁，我就直接发给他。我们好像也是。对啊，咱俩就这2年几乎不发朋友圈了。但我没明白，我没有仔细想过为什么这是。我是纯不想分享，我纯不想分享。然后好，那个下一个这个问题呢，就比较的这个官方，比较工作了啊。OK， 就是在你所有演绎的现偶里面，有没有哪个角色是让你感觉到印象最深刻的？现在目前有哪个印象最深刻？那我当然在腾讯要说腾讯的戏了，那就是夏花了。超有平台意识，哎也没有了，因为就是其实夏花会比较不一样一点，因为她是一个得白血病的女生，她就马上就要死掉了，她其实就是向死而生，经历了这一段时间的拍摄的之后，我好像从她身上学到了一些东西。就是很多事情我会选择直球，我不会选择去让时间就这么度过去，我会觉得说当下比较重要。我觉得有的时候演员的一个很神奇的事情就是你可以从角色的身上学到很多东西，然后你身上会背着每一个角色的各种东西去走完你的一生，我觉得很有趣。哎，那这是有没有可能是你这个突然从这个动画专业、画画专业转到这个演员的这个契机啊？是不是？我第一部戏是成龙大哥的戏，就运气很好。我当时才上大3，就自己跑出去见了，然后见第一面，我说哇，我的耶，就是那种你知道吗？因为之前都是在什么电影赏析课上见到的一些人，然后就在说那你现在是干嘛的？我说学动画的。你就录10期片段，录个自我介绍吧。然后我就录完之后我就走了。半个月之后他说那你来上海吧定妆，然后我就定了。但是很开心，那部戏都是来的老前辈，他们其实就是从白纸一点一点教我，然后大哥对我也很好。然后第2部戏就是《急先锋》，然后认识了杨洋他们，对，然后就一点一点基本往这个方向走，就很神奇，就运气很好。这个经历真的很神奇。对，但是后面其实你也明白，运气只是一时的，你还得靠自己努力，所以也在慢慢的一点一点在学。就是人生就是各种尝试。那在这个演艺道路上，你觉得谁对你的帮助是非常大的？当然是大哥，就不然的话，我现在一定不会在这个行业。但如果说突然就是天降一部古装戏找你的话，你有没有什么？我拍过古装戏。你自己个人会觉得古装戏会对你有一些挑战吗？会，因为其实表演方法有一点不一样，因为你至少是古人，你穿着古装，你不能天天在这样乱动，它就会有很多限制。包括词、说话什么的都会。对，它会很文绉绉，会有一点。那你在这次拍这个古装戏有什么比较难忘的经历吗？我很感谢导演帮助了我很多，比如红尘四合啊、一枕春华呀，然后他们就会慢慢的去教你，然后就是我觉得他们愿意选择我，就是非常信任我，就很感谢他们在我没有呈现古装作品之前会给我一个信任。对，我相信腾讯以后也会找我演古装的，谢谢大家。啊，意识太强了，真的很好。在桃花坞里找一个人跟你搭戏，搭一个偶像剧的话，你会选择谁？我觉得每个人都可以演出一个不一样的题材的东西，大家都有自己的闪光点。跟你俩可以演生活剧啊。找我们的也是喜剧偏多，当然是的。对，所以我觉得希望有一天可以有人找你们演悬疑，或者是古装，或者是现偶，因为我觉得你们是一定可以完成其他题材的东西，不只是在这个地方。哦，快给钱吧，我受不了。我很认真的在说，对，因为我觉得每个人都有无限的可能性，并不是只是他完成了你就觉得他只有这个 OK。一直以来呢，你和粉丝都是一个双向奔赴的爱，而且还听说你为了这个剧宣啊，会自学韩语、日语，然后也会认真的去回复一下粉丝的这个信件。
然后你觉得粉丝有没有什么做过哪些事情是让你感觉特别感动的？我记得我当时拍有一部古装戏的时候，刚开机应援的时候就10几个人，跟大家很开心的应援完之后我就走了。然后后来等到这部戏的杀青的时候，来了50还是100个人。当时你知道对面站了很多人在里面的时候，你突然瞬间就是有一种好想哭，就是你会觉得说哇，竟然有这么多人去为了我而来，就是你可以看到就是被人喜欢那种程度变化，你会觉得说啊，我要拍更多的东西给大家看。这个问题简直就是我现在想说的。很多人都说他们是你的这个采访粉，说你被采访的时候逻辑清晰，很有情商，怎么看待这件事？我认为完全正确，说得太好了，聊得太开心了，就是情商也很高，也足够真诚。你足够真诚，你是咱俩回答，是西大豪回答。他本身人就好，那就不用说什么情商啥的，都不需要这些东西。哎，那如果你对自己的这个采访粉说一句话的话，你会说什么？我会读更多的书，然后会给你们讲更多的故事，因为你拍戏会很难去静下来阅读，而且短视频会把人冲的说我没有耐心读书了，哎，会强迫自己的。有没有什么推荐的书？我可以看一下手机吗？因为我是那种我会记录的。可以啊。谢谢。就是韩国最近的就是女性文学会比较，然后就最近有在看这种，我真的很喜欢《对我无害之人》，就是第一篇的《祥子的微笑》，我很喜欢，它讲的是东亚家庭会错失的一些亲情。然后呢，我很喜欢白先勇的《台北人》，他写的每一个人会非常鲜活，然后你就会了解到那个时代那些人的那种感觉，我非常推荐这本书。还有那个《北野武小酒馆》，就是你可以通过这个短片去了解一个导演。对，就也是这些小短书就很好玩。哎，我发现你一般看的很喜欢看的都是跟每个人不同的人生什么的相关的，是不是？对，然后有的时候会写一些矫情的小短文，有的时候看那个卢米抒情诗，里面也是写的会很好。你写情书可以参考卢米抒情诗，摘抄一下，推荐给大家。在粉丝对你说的话当中呢，你觉得哪句话是最对你这个鼓劲儿的？看见你的成长，流泪的不只是妈妈。因为大家身为公众人物，肯定会承受一些好的或者是坏的。原来刚出道的时候会想说啊，这些坏的可能是我一个人在承受。然后，但是当你有一堆人站在你身后的时候，你会发现他们会分给后面的人，你的不开心或者你的什么事情，他们也会同样的去感同身受。所以就想做得更好，希望可以保护好他们，去不让他们受伤。OK， 我们这趴这个问题就结束了。结束。然后我认为啊，这个桃花币的环节直接给满了，就别唠了。没事儿，您不行啊，我没那么多话讲。你要不要那是你要不要，我们给不给是我们给不给。这玩意儿放我这儿，你就5万起步了，这就不苦苦连夜倒闭。不行，这给拉满，直接拉满。现在70枚桃花币。OK， 那我们进行最后一个环节。最后一个环节叫做什么呢？叫屋的全能王，其实就是玩游戏挑战。来了，游戏黑洞来了，看看吧。游戏环节是什么呢？你现在有70枚桃花币，然后旁边有一个许愿池，然后你投进去多少，一会儿玩游戏只要赢了就是双倍返还给你啊。你可以70 all in，你也可以投10块或者投20倍。那我70 all in 呗。对，我觉得参与最重要了，都要可以。大家都竖起的一致。是吗？哎，我们是所有人的 all in 是吗？几乎所有人的 all in。哇，投完了！对。这个吧，这个我觉得非常适合你这个游戏。给你举个例子，比如说这是一只猫，就是猫咪2个字，就我要来给你形容怎么画，你给它画出来之后让它猜，那我不能直接说你给我画个猫，这肯定不行。就比如说这边画个圆啊，这儿再怎么着，这儿再怎么着，大概这个意思。哦，来吧。首先他是一个人，啊，然后给我先画一个人脸的圆，小一点点。人脸的上面，头发的部分是一堆小圈，给我画一堆小圈。包租婆。对了，他画太好了，不能让你画。咱俩来画，咱俩来。
那个给我来一个长方形，然后竖着的长方形。然后长方形的底下给我画一个椭圆，但是这个椭圆朝你右手边的方向画一个椭圆，你不用管它怎么拼接，你就给我这样画一个椭圆，但是要接上，它俩要接上，然后一定要是这个边是椭圆的边，这个边也是椭圆的边。椭圆的两头连接这个就是半圆，椭圆逻辑的半圆。高月，这是什么东西啊？火腿肠吗？不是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半圆，是朝你这边斜的半圆。行，是可以。然后一个大椭圆。哎，你这一笔神来之笔。然后呢，在这个椭圆的下面给我放2个竖杠，要和上面的方框对上。然后呢，我需要你按照立体化的形式。你搁那许愿呢，高超？你可以，你能做到。我们现在看到的是这个东西的主视图。我们现在需要把它，我们把这个长方形画成一个立方体，可以吗？你就凭你感觉画。首先它得是斜着的吧，高远。哎，对了。哎，给它放上，然后请在这个立方体的最上面画一个小小的圆圈。对，就在这里。有思路吗？虽然思路吗？抽象，但是高楼大厦。它没有那么的庞大。然后我们这样，我们在这个立方体这儿画一个小人儿，然后它的这个比例呢，大概齐啊。算了，有点脏，那个。那脏。马桶到底是什么？哎，哦，马桶。这是按键啊！哇，这怎么？我悟了。好聪明！我画完我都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哦。我来猜啊，来吧，你选一个，然后给大家看。OK。看一下，画一个稻的这种瓜子。吉他拨片儿，然后在这边画2个椭圆，这还看不出来的话，我想一下，这还看不出来的话，这还看不出来的话，确实，吉他王现在越来越抽象。吉他拨片儿没有，那这样吧，那在它旁边再画个爪子吧。爪子是，这是人吗？不是啊。哎，我都能学出来。人以外的东西，想象中的。那我们再画一个它的家吧，一个椭圆，一个圆吧。这是什么很？然后在旁边再画一个圈儿。半圈这样。对，可以。木星。哦，知道了，外星人。哦。还有他的家。哦。哎，西西大王，你纯画让我们猜怎么样？可以啊。看我们那不可能猜不到哎。那不一定，有一些有的很抽象的话，哎，我写一个吧，要不我想一个，你试一下。行。我想一个有什么？这个超级难，我觉得。我跟你小声说。我觉得不太好画。素。是吗？但是一个物品。这是高楼大厦。高楼大厦。3个字儿。3个字。看了看这个是啥？而且只有在晚上会有。烟火气。哦，烟火气也不好画，早上说烟火气了。然后这是会在上面待着的。哇，他好厉害，他好厉害，好厉害！只有在晚上有。重点放在这些亮光的地方。小亮光。霓虹灯。
大王，滴滴大王。我们这个西大王完美的完成了第一个游戏，然后我们进行第二个游戏。西大王，你这个游戏是你说，比如说你说一个数字，比如说你说84，你说完之后赶紧画，我就挑上钩，你就不能画了。哦，懂你意思了。看咱俩谁快啊！准备好了吗？哎，好紧张，好紧张。 OK。 3、2、1，开始。二，哎，停。高远。38。停。3、2、1。 67。 67，等会儿，67，到。高远，你是有什么？我一点没让玩吧，高远。太快了，有点。高远来，来啊！不是，说不定一下就翻的呢。好，你先闭眼，不能看，先不看，你让我那个让我纯耍赖。闭眼啊，那个。 10，停。该我说了。对。 68。停。高儿，你能不能拿支笔咱俩一块儿整？我整不过他了。 咱纯耍赖嘛，高远，纯玩赖，我也不要脸了，反正不要脸了，脸不要了，来吧，开始吧，3、2、1，34。哪有34啊？高远没有吗？有34，在这儿 ，OK 啊，好了。有战术，等会儿他有战术来。还有追赶的脚步很快，非常快，非常快，该你喊了。该我喊了。 11。哎，我那边11。哦，好听。OK。哎，他太快了。太快了。我们恭喜西大王获得了游戏的胜利。哦，我们刚刚一共投了多少桃花币？70桃花币，我们可以获得最终获得140枚桃花币。哦，恭喜！好，我们合影留念吧，来吧，拍个照片吧。哎，我们拿着我们的画，哎，我要拿着我的画，对，感觉是那个什么美术课下课了，老师画的，老师画得太好了。我是高超，我是高月，欢迎来到乌的心头号之双高游戏王之战。话不多说，来吧，来放点狠话。松松饼干我清冰冰，我的英文肯定热播。3、2、1，看这边，让我们看看谁是长子。没有动对，来接。你看他打多狠啊！还有下一个游戏，你等着吧。来，下一个游戏。别让我逮着啊，逮着就是个狠的。没打中，不玩了。这什么东西啊？哎呦，我头掉了。哎，够了。轮流想一个动作词，对方只能说是或不是。是不是？有没有证人？他说的他不是纯在遛狗是吧？每周4、周5来腾讯视频看《50公里桃花坞》第6季，12点 SVIP 更新 ，VIP 次日12点抢先看1周，每周6、周日12点 SVIP 惊喜加更，看更多正片未播精彩内容。每周1、周2 12点 SVIP 更新会员专享衍生，超越目标物名物的心头号、物名趣事、花样好物和多面爱好等你揭秘。周中更有各种精彩花絮及艺人 Vlog 放送，更有不定期惊喜直播等你解锁。
刚好天气晴朗，桃花又开放，刚好安静的床，落一束晨光，刚好你的脸上有温柔荡漾，刚好人海茫茫，我们正相望，我们飞。分别后的某天，再次抬头望，又想起那时曾肩并肩一起唱。刚好所有的呼唤都有回响，刚好每一个夜晚都有星光。分别后的某天，再次抬头望，又想起那时曾肩并肩看过的月亮。你又背起行囊，我也去远方。路漫漫岁月长，别后莫相。